Hello， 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硕硕，华评测联合凤凰网科技为大家带来 MWC 23的报道。我们现在呢继续逛展，来到了 OPPO 的展台，我们去看一下 OPPO 在今年的 MWC 带来了什么东西吧。刚刚进展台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整个所有的 Find 系列啊，在这边都有展出。这是当年在 MWC 上发布的一个 Find X。然后这是 Find X2， 大家都很熟悉，然后一直到 X3 X5 背面呢，就是 OPPO 刚刚在英国在海外发布的 OPPO Find R Flip， 整体的配置呢跟中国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少了那个金色啊。这个机器大家也很熟悉啊，如果想看更深入的体验呢，大家可以看我们之前做的评测视频。OK， 在这个区我们可以看到啊， Find R Flip 在中国也有很多设计师款的壳，然后这块有一些海外的壳壳，我们来看这个海外这个壳还是很酷的，整体是一个镂空的造型，然后把 Find R Flip 整个包裹住了，跟这个黑色的机身也很配啊，打开也不影响，这会儿还能拼接到一起。这个大家觉得能打几分，可以弹幕评论一下。然后我们在展台这一侧可以看到 OPPO 在展出它的 Air Glass 2 啊，我们进里边去看一下。我手中这个就是这次 OPPO 在 MWC 23带来的 Air Glass 2 啊，相比上一代那种在这边多加一个东西显示屏的造型，它现在整个能跟这种近视镜片融为一体了。然后我戴一下，它现在就是在我视野正中会有一个屏幕，然后支持通过我触控这个眼镜边框去做一个操作，然后也可以连接你手机的 APP， 就可以显示一些像导航啊，像听音乐啊。跟上一代相比的话，我觉得整体性是更强，而且它真的非常的轻啊，配合这个整个以树脂材料去做这个显示屏和这个镜托，整体重量控制非常好，而且最大优势是它可以直接把你的近视镜片跟显示屏合为一体。好，我们再去看看 OPPO 展台还有什么其他好玩的东西。在本次 MWC 上， OPPO 也宣布将和欧冠进行一个官方联名，然后这是他们找来的一个真实的欧冠奖杯，摆在这个 MWC 展馆的正中间。在这个欧冠奖杯背后啊，最后就是一个区域，就是 OPPO 旗下主打性能的先锋品牌 OnePlus 了，然后这次也是带来了1+11的概念机。大家可以去看，我们已经做了相关的体验视频。我们现在去场馆里看一下一加带来了什么东西。在整个一加展台正中央呢，就是这个1+11概念版。我们可以看到里头这个蓝色纹路里头是真的有这个液冷在进行流动，可以看到那个气泡。然后在它下方呢，就是一加在海外发布的一款平板产品啊，连这个键盘也带触控板，然后是一个全面屏的设计，我们可以拿起来看一下。整体感觉还是非常轻薄的，然后这个上面支持磁吸一根，这个笔跟 OPPO Pen 一模一样啊，长得只不过换了 OnePlus 的标志，背后采用了一个居中的一个圆形的摄像头模组，整体来讲还是非常有辨识度的啊。然后配上这个磁吸键盘，其实整个的一个完成度感觉还是比较高的。然后往那边走，还有一加在海外发布的一款键盘产品，我们可以最后去看一下。一加在海外的产品线要比国内丰富更多啊，这个是一加在海外发布的27寸的显示器，以及一款键盘产品啊，81键。这个产品很酷啊，很多人都想要，我们有机会一定拿到它，也给大家体验一下。好，刚才我们看了海外刚发布的 Find R Flip， 看了 Air Glass 2， 以及 OnePlus 的概念机呢， OPPO 的展台最重磅的就是这些东西了。皇家评测和凤凰网科技呢，会继续逛展 MWC 23，为你带来第一手的资讯。持续关注我们，我们下个展台见，拜拜。